炭烤出来的确实香，这个也太嫩了吧！我觉得这个味道是可以吊打烧鸟的。今天不聊絮叨，带你们去吃一家湘菜馆做的烧鸟，比日式店还狠。他们家是用食材来重新定义烧烤的。泽奇达达米道，点一个串烤安吉竹林走地鸡，然后安格斯牛肋条4串，再来一个来财黑猪肉煲仔饭。哎，它这个茶很好喝，很清香，很解腻哈。刚才等菜的时候，我看了一下，它这个烤鸡的做法是和烧鸟有点类似的，是整鸡拆骨以后分当穿串，而且服务员说它这个是安吉的竹林鸡，每天从安吉坐长途汽车过来的。对。哦，炭烤出来的确实香，这个也太嫩了吧！一口爆汁，这个鸡应该还没有成年。它是2串鸡肉里面夹着一根大葱，一点都不柴，这个应该就是散养鸡的优势。外皮烤得酥酥的，皮下脂肪在烤的时候都被带出来了，它有脂香味，但是一点都不腻，所以吃上去的口感特别有层次。我开始以为不是一只整鸡，但它上来的时候还有鸡杂和鸡翅，我觉得这个味道是可以吊打烧鸟的。安格斯和牛，它这个量相当足啊，一串这么粗。入口即化，这牛肉好嫩，我觉得这个口感要比和牛差一点点，但是已经很接近了。因为它里面的雪花比例刚刚好，所以烤的时候它外面一层会快速焦化，形成这种脆脆的口感，但是里面的嫩被保留了下来，再让它撒的黑胡椒那种辛辣，特别好吃。你别说啊，这一根量上来了，吃下去也是蛮顶的。黑猪肉包饭，这个我一看就知道下面是有锅巴的，吃之前拌一下，好香啊！这个猪油都渗透到米饭里面去了，好胀。它里面还放了豆豉和豆酱，这一坨米饭里面裹满了肉汁，嚼起来还有锅巴这种咔吱咔吱的脆，这个饭吃的太过瘾了。不过你们别说，这个饭还蛮辣的。你不觉得辣吗？你觉得辣吗？东北人这么能吃辣吗？你哪儿人？我湖南人。我觉得这家实在还是不错的，然后师傅的烤串水平也是很厉害的，所以厉害的师傅配上不错的食材，这顿我吃的还是挺满意的。如果你们有宝藏店铺，记得评论区告诉我。这期就到这里啊，拜拜。